争锋。与我为敌的下场。来场武杀，活动活动筋骨，破釜沉舟。Hello， 大家好，我是国服项羽。今天我给大家带来一首纯输出暴击刘项羽。那当然，提到这种带有历史背景的英雄，我肯定要给大家科普一下的。又到了大家最爱的品三国时间。项羽在三国时期以勇武著称，李元芳就曾在晚年的时候评价过他：羽之神勇，千古无二。同时，项羽最经典的一句话就是他在乌江自刎的时候说了一句：今日吾虽死，但吾仍是西蜀霸王。怎么样，兄弟们，有没有人从我的声音中听出了那种悲壮、豪迈、霸气的感觉？听出来的扣波一。不好意思，又扯远了。那出装方面，我们选择布甲鞋、暗影战斧、宗师破军、无尽碎星锤，就极致的输出damage，直接拉满。讲道理，纯输出项羽的伤害真的很高，我感觉要比我之前做的纯输出廉颇、牛魔、张飞等等伤害都要高。你们在视频里面可以看到，很多时候我的伤害都是溢出的，反而有点显得对面像电脑人。其实分段还都是一样的，是荣耀千星局。确实是项羽这个英雄有点小强，应该是趁我没注意的时候背地里偷偷加强了几次，而且这还是我没有带辅助的情况下。假如你带个瑶或者明世隐的话，可以自行想象，基本上是一刀一个。纯输出项羽的伤害主要来源于他的大招和平 A， 大招有100%的物理加成，而且在你等级高于或者和对方相同的时候又会增加20%的伤害，这两个加在一起就是300%的物理加成。所以说项羽就应该出纯输出，你攻击力越高，收益就越高。哇哦！真的是企业级理解呢。项羽的平 A 的第一刀也会附带额外伤害，也非常的痛，所以配合这个被动，我们铭文带狩猎鹰野货源，第一刀只要暴击，对面基本上就快没了。那接下来讲一下项羽这个英雄的打法。非常的简单，你们也可以看到，我奶奶都已经杀疯了。我只说一点，就是用好一闪、大闪，唯一需要注意的就是，有些时候你一闪过去，不要贪那一下便宜，直接放大招，不然有可能会因为技能接不上而被对面跑掉，其他都无所谓的。学会这一点，呜呼，直接起飞。那当然，这么厉害的套路肯定要有一个符合他气质的名字，我管今天这首项羽叫做诶，没想到吧？被尬到的小伙伴把尬刷出来。那上期视频我的情感经历想到了我小学第一次恋爱初体验以惨痛失败而告终。到我第二次喜欢一个女生的时候，我已经上初中了。但在我小学到初中的那整个阶段中，我还是一直喜欢我那个同桌的。虽然她拒绝了我，把纸条给了小混混，和小混混在一起了，但是人就是这样，你第一个喜欢上的人，哪怕他伤害你，你还是很难放下他的。更何况我们还是同桌，还是天天可以见到他，这种感觉就离谱。只有你试过才知道有多么的异味。上初中的时候，我已经变成了一个风度翩翩的公子，每天喜欢和我的好兄弟们偷偷去网吧打游戏，顺便再偷偷下载一点小电影回来看。但是那个时候我就已经明白，你喜欢一个女孩不能这么卑微，这么被动，得主动出击。于是我就每天早上都会往我喜欢的女生桌子上面放一个棒棒糖给她吃，等到下课的时候，我就跑去惹惹她，借此机会跟她聊天。这个过程大概持续了有半年左右。然后有一天晚上，我和我的好兄弟一起躲在网吧里面偷偷看小电影，当时我刚刚进入状态，结果他居然把屏幕切了出去，开始回消息，我就直接无语。我说以为刚有状态，此时此刻有哪个女孩子比得过电脑屏幕里面这个女孩？然后他说没办法，昨天晚上刚在一起的，关系还没稳定。结果我一看，就是我喜欢的那个女生，这绝不是乱编。我当时的感觉简直就是世界崩塌。而且最骚的是，他每次周末去他家的时候，还会带着我一起帮他去望风。于是后面的每个周末，我就会看着他们在房间里面卿卿我我，然后我在隔壁玩 QQ 飞车，就纯粹的无解。而且我当时还记得很清楚，林俊杰出了一首新歌叫做《修炼爱情》，他们居然还推荐给我听，让我修炼一下爱情。哇哦，就纯粹的无解。你们能够想象我现在说话的时候握紧拳头咬牙切齿的样子吗？我当时每天在他家脑海中就只有一个想法，为什么他爸妈还不回来？赶紧把这对狗男女给我抓住。就这样，我的第二次情感经历再次以惨痛失败而告终，就离谱。那今天也是讲不完了，后面的我们等到后面再讲。今天的视频也是到这里差不多就结束了，喜欢的小伙伴记得点赞关注哦。